老师啊，你这课讲真好，我就想喜欢听你的，是吧？刷刷刷就开始发信息，然后我这边就收着了，我就听见了，知道吗？听没听懂啊？听懂怎么回传的信息？就这种方式回传。他想听 A 说话，他就发一个信息叫他一下子，叫他一下名，然后他就开始往回传。我想听 B 说话，我就叫他一下名，完我就等 B 说话。明白不？简单不？多简单的意思，多简单呢！这叫学习。然后咱们同学一直问，不是 2.5 吗？来，这个电路在这摆着，我问一下各位同学，现在这电路咔摆在这儿，我想修电脑，我告诉你，外面的线没进，修车修外面线没进，这电脑摆这啪一摆，修吧。哎呀，这个他认识我，我不认识他呀。这里面这些件是干啥的？你看这6个角件干啥的？这写着 R47 呀，这都干啥的？这6个角件啊，还是圈圈，这白的，还是几十块，这都干啥的？他认识你，他认识你，你不认识他，你这是不是个问题呀？因为外面我告诉你啊，咱们电脑外面给修理工修的就是一条线，就是咱们这一条线修理都有压力，可笑不？我问你，老师问你，就这一条线修着都有压力，可笑不？而且修这条线标准的用示波器去修，波形应该有，如果有波形，就证明现在线是正常的，不通讯肯定出在这模块身上了如果这个线上长时间低电平或者长时间高电平上面根本就没有波形，不通讯，跟它有毛关系啊？学没学会怎么修？学没学会怎么修？告诉我来，学会的给我打个1。你说作为修理工，咱们修的是不是就这条线？就仅仅测一下线的通断打不打铁，仅此而已。修这脑瓜子嗡嗡的，直掉头发，你至于吗？我问你，是不是至于吗？问题出哪了？自己总结一下子，你们差哪里了？对不对？自己总结一下子。然后同学说 2.5 不看吗？看是什么玩意儿？一个模块变2根线，然后这2根线挂电脑，再来2根线，再挂电脑，不就这玩意儿吗？是不是2根线满车跑啊？原来是1根，现在变2根了，有啥呀？修的脑瓜嗡嗡的，头发直掉。对于修理工来说，是不是这2根线？你说这2根线都修不了，你可笑不？对不对？所以最后我告诉你最后我告诉你归根结底，你们是电子基础差，有很多都是机修工，压根就不懂电子，电子不懂，学电。我跟你说，你们要是说修车，要是学线路，要听别人给你讲线路，来听别人给你讲线路，来大家看好这2根是看线，这2根是看线这是 ECU 看线跟外界沟通的。这看线呢，看高大于 2.5， 看低小于 2.5， 在通讯的时候然后呢，这块有2根线这2根线呢，这个是防盗模块这都是防盗模块。然后一个防盗模块呢，一个是 TXD， 一个 RXD。你还听这玩意儿？我问你可笑不？我问你，就这玩意儿听还听别人来，这是打铁线看这是打铁线这个打铁线，瞅着有意思吗？对不对？
就是你听，如果你要是听这种东西有意思吗？我问你行了啊，咱们这两根看线啊，这是咱们电脑出的两根看线，就是它讲吧。咱们 K 线讲完了，令线讲完了啊，看线不两根吗？有的同学说了，这两根，哎呀，这两根啊，这两根怎么回事啊？一根 T 一根 R 啊，一根发送一根接收啊，那两根线呢？那你就错了啊！这两根线它是连咱们电脑板的啊，这些电脑之间啊都是通过这两根线走啊。来，这电脑啊都是通过这两根线这么走的啊。说还有电脑啊，也是这两根线啊。这个有没有什么问题啊？就首先我说这两根线连着这些电脑，这叫看线通讯。来，有问题的打2，没问题的打1啊，这玩意儿有营养啊！来，有问题的打2，没问题打1。我跟你说，就这大于 2.5 为看高，小于 2.5 为看低，何止120欧，我跟你说，耳朵我都出茧子了，真的，耳朵就听这话都听出茧子了。有问题的哪有问题？来给我点一波赞，来，同学们来给我点一波赞，点到15000，我教你这两根线是咋回事，这辈子都不求人学习啊！你跟我混1个小时，我告诉你，你能受益一辈子，终身受益啊！一辈子都不愁，都不求别人，这两根线学人家学咋学？你这种看通讯课就不用听了，我告诉你，你就听我1个小时的课，就听我直播1小时。我就告诉你，我能保证你啊，我能保证你，别人的课你就不用听了啊，对不对？前面说的一直是令线啊，现在我开始跟你说这个看线。首先我跟你说令线的危害，令线呢它是12伏。然后的话呢，电压上下波动啊。这个导线呢，它电流啊一股一股的，这个导线周围呢就会有这种磁场，这磁场呢就一会儿有一会儿没有，一会儿有一会儿没有。有导线流动的时候是不是有磁场啊？然后呢，在它对面的导线上是不是能感应这个变化磁场？感应变化磁场，这个东西就会出现干扰，明白吗？它对外界有强烈的干扰，特别是高速通讯下，它有强烈的干扰，这个明白吗？这能不能听懂？有干扰，就是这根通讯线上一会儿有电一会儿没电，一会儿有电一会儿没电，它这个有电跟没电会产生强烈的电磁干扰，就是电磁干扰一会儿有一会儿没有，就电磁波啊，就一会儿有一会儿没有，对面的导线就能感应到，对面导线就会有信号，能听懂是吧？这电生磁嘛，对不对？然后咱们这个电生磁遵循的原则是不是右手定则？咱上学是不是学过？啥叫右手定则？是大拇手指头伸出去啊，这是电流的方向嘛，就是这个电流啊朝上走的时候，这个磁场是这么转的啊，是这么个方向转是这么个方向转啊。但是呢，这个电流如果朝下走的话呢，这个磁场是这么个方向转，对不对？是这么个方向。然后呢，如果你要是说这俩电流俩方向，看着啊，电流两个方向如果是一个往上走一个往下走，这俩磁场是不是相互干仗，就相互抵消？看着没？这俩磁力线啊，一个是这样走的，一个是这样走的，它俩往起一靠就开始相互抵消，就没有磁场了。明白不？来，明白给我打个1来。明白的来给我打个1。来给老师打个1块的。我告诉你，这是一个最基本的电子知识学修电脑板，我告诉你，学修电脑板外围电控系统诊断，
就外围的这些电气线路修理那得是绝对高手。随后掌握电子基础知识，就像咱们说的，然后学习电脑板维修，是吧？你像咱们给你普及的那个9块9的那个，那就是电子知识，就让你了解的，是吧？然后说我电子学的行了，我再学电脑板。是不是都听懂了是吧？对呀，干扰就给抵消没了，干扰就给抵消没了。哪有9块9啊？小黄车来，给处理一下子。也就是说啥呢？这根导线电往这头走啊，导线往那个方向走的，磁场是这么个方向。这个电流是这么走的话呢，这个磁场呢是这么个方向。那这时候的话呢，他俩就打仗，这还不懂吗？你只要让电流俩方向跑，它就打仗，打仗就对外没有干扰了，是不是？对，想学电控系统诊断的，我刚才不说吗？学电脑板维修必须是2个高手，第一个是电控系统诊断高手，第二个是电脑板想学电脑板的必须是电子高手。对不对？最起码你得懂电子，所以说2个高手，2个入门的，你先看一看想当高手之前先入个门，完了再说。在小黄车里呢，自己看。现在我解决的是这个问题啊，正反2个方向，这是最基本的电感原理大家伙这个要不明白的，我告诉你啊，电子的9块9你听听这个是电感原理。咱们那个课程里面包含这个电感原理，就给你讲了这个电感到底咋回事，为什么是对抗的，这一对抗，然后咱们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啊？看着啊，这个电脑里头啊是怎么解决这个对抗问题的？咱们通讯线，咱们给大家讲了另线通讯，是不是单根？它是不是0伏、12伏、0伏、12伏、0伏、12伏？这个电它是不停的这么走有没有电都是这么个方向，对不对？它产生了强烈的电磁干扰没人抵消它，所以说它对外是有干扰的。那怎么能干掉这个干扰啊？看着啊，这2根看线，有的同学说不 2.5 伏吗？ 2.5 伏怎么来的？2个电阻串联，瞅着，组织一模一样，中间分出一个电压来，是不是 2.5？ 5伏供电，2个一模一样大的组织串联，中间分的电压是不是 2.5 伏？来，试着给我打个1来。试着给我打个1。是吧？还是电子知识。随后在这儿分出一条线，在这儿分出一条线，分出2条线，这2条线是不是全是 2.5？ 对不对？来告诉我，分出这2条线是不是全是 2.5？